人是有善恶，妖也有好坏，但这不是你残杀百姓、屠杀妖师的理由。你们受百姓几百年的膜拜，该尝尝跌下神坛的滋味了。老家伙，满嘴的大道理，但你做的哪件不是伤天害理的事呢？妖有好坏，但残害妖师、杀害百姓就一定是坏。 今日一定把你给了解了。只要我们还有一人在，都会誓死守卫国语妖师的使命和尊严。那我就要亲眼看一看，你们如何守卫这所谓的使命和尊严。 组则我。秦小轩，我拿你当兄弟，你那天刺我一剑，说那些话轰我走，我都没什么。但你明显有事藏在心里不跟我说，这就是没拿我当兄弟。其实，电视场上那个人不是我，那是谁？严。严？ 世人皆知齐家盛名在外，却不知齐家有双生元神诅咒这个秘密。五百年来，这个诅咒一直困扰着齐家子子孙孙。一个元神留下，另外一个元神通过锁元里锁至魂境之中。我体内的两个元神，一个是钱一个是炎。 我是钱，而颜则是那个被锁进魂境里的元神。电视场上，是嫣然打破了魂境，让颜占据了我的身体，才会对你刀剑相向的。情况这么复杂，嫣然上位之后定会对你不利，所以让你离开都城是最好的选择。那天晚上我就看出来了，装作很决绝的样子，有什么话就不能直说吗？演的倒是挺像的。 不过我知道，你不是那种出卖朋友的人。但我确实没想到你们齐家的情况这么复杂呀。那那个盐还会占据你的身体吗？不会，它已经被封印了。封印？嗯，这么邪乎。你有你的难言之隐，我也有事瞒着你。 其实我是妖，古妖之子。之前我真的不知道，一没将金刚诀打入我的身体之后，很多记忆就全都回来了。我知道，妖和妖师势不两立。如果你觉得没有如果，你是妖，我早就知道。嗯、啊？什么时候？那日殿试。 炎占据我的身体，我在魂镜里面偶然看到你变成虎妖的样子。那你没事。人有善恶之分，妖亦如此。当初牡丹一心想帮助我们，她因救我而牺牲。你一直都是我生死与共的朋友，我当然不会在意。还有我们呢？ 胡子，你之前还把那个沙包当小轩打，都快打爆了，真是死要面子活受罪啊！哎，你们偷听的够爽了，有些人才是死要面子呢。我之前就说过，那只鹤跟他很配，亏他不傻，没扔。你仔细看看，这是鹤还是鹅？是鹅吗？哎，好像是啊。